彰化县政府为做好战争灾害抢救及各项防灾准备应变工作，于今天办理彰化县113年全民防卫动员暨灾害防救民安10号演习，演习结合三合一汇报，上午在彰化县警察局实施兵棋推演，下午于生人国小实施战时灾民收容救济站开设演练，及彰滨工业区进行实兵演练。由彰化县长王惠美担任彰化县防救灾指挥官，参演单位共计56个单位，计有1060人次参与演练，期望透过实兵演练强化地方政府战时应变与各防救灾单位救灾作为。谢谢彰化县政府包括王县长带领的所有团队，今天我们花了一天的时间，上午是我们兵棋推，下午是综合实地的演练，那也因为有一些气候，当然像直升机不能过来，但是这一次的演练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很贴近事实，那也应该要透过这样的演练不断的去改进，那让我们将来如果说万一有一些的比较大的这个天灾或是说战灾的时候能有所因应，也就是所谓有备无患，我相信最近几年不断的演练也真正的是把台湾所有这些的灾害呢，我们可以比较一下，我刚才也讲像921跟我们403很多的同样的是那一个地震的级数，但是呢我们的那个灾情跟之前的比较是有降低很大，那这个都是大家辛苦，这一些不管是职工或是各位社会所有的这一些公司组织甚至于慈善机构横向纵向包括中央跟地方一起合作，能够让我们的家人更能够安全更能够舒适，这个是我们今天演练的最主要的一些目的。谢谢我们中央的长官跟我们的这个警务委员来给我们做相关的这个指导，民防十号我们过去大部分都是用在天灾的这些做一些演练，那这次把我们战争的一些情境也放进来，我们常常说最怕的打算要做最好的准备，感谢我们这次有56个单位1060个这个民众共同参与我们今天的这个演练，感谢我们中央的长官给我们的指导，也感谢我们所有演练我们的乡亲的这个用心，我们呢好还要让它更好，那以防我们一旦真的有事情能够在第一时间来看护到我们的人民财产的这个性命甲伊个即个财产，伫遮感谢啦吼，那祝福大家拢会使平安顺遂啊吼。同仁着全套 PP 与暖区附属水性带病防护，并使用救灾机器人代替消防员进入易燃、易爆、有毒等危险环境，使用水雾驱散蒸汽，彰化人彰化市新闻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我们看一看。